南都眼下不太平，郡主，切莫再独自出行。？其实是我。明珠，从今日起，你便留在此处，我方可保你安全。说，我从未求过你，你可曾念及亚父之情，放过爹爹可好？你就当不为了爹爹，全当为了我可好？恕我不能从命。殿下已在万劫不复的路上，郡主只有留在此处，我才能护你平安。放手！放手！放手！从前我事事依你。可今日，我不能再容你任性了。你从前从未如此对我。你可知回去意味着什么吗？殿下，我劝不住我了。我不能再眼睁睁地看着你也走到日暮穷。